真的不算扯，而且这体积真是够迷你，随便往床头或者茶几一放就能投，根本不用考虑什么安装问题。小明 Q1 价格虽然不高，但做工一点都不马虎，它全身没有一处锐角，手感圆润，毫无廉价感。好，我们下面来打开它看看，它投出的画面清晰度到底如何。没6秒钟就开机了，真快啊！这里顺带说一下，小明 Q1 是自带风 OS 的，没有开机广告啊，而且可以通过 OTA 升级。像这里还有投屏功能，你想看什么内容，一键投屏就可以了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通过系统自带的软件观看想看的节目。如果你想下第三方软件啊，也是支持的。小明 Q1 自带2+8G 大内存，足够你下一些视频软件了。小明这样主打年轻人的新潮品牌啊，学生党和工作党使用，主要是在放学后、下班后的深夜，亮度影响不大。大輝くんすごい、前よりも可愛い。今日は助けていただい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本当はさ、今日ちょっと心配だったのよ。而且我们可以感受到它的噪音非常的小，几乎是听不见的，所以深夜使用可以完全放心。从画面里我们能看出啊，小明 Q1 的 1080P 确实是物理输出分辨率，没有虚标，而且它可以解码 4K 视频，这一点是很多同价位机型做不到的。它的清晰度大家都能看到，我们再来听听它的音质如何。怎么样，解析和分离都做得不错吧？这是因为啊，它左右两边各配了一个 WANOS 中国全景声音效加持的3瓦音响。对于这个体积的投影仪来说啊，能有这个音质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有人一定发现了，小明 Q1 的正上方有个滚轮，它是手动对焦用的。没错，小明 Q1 采用了手动对焦的方案，毕竟它1099的价格放在那儿，我们也不能要求它啥都用上最好的。但从侧面可以看出啊，小明 Q1 投影仪把料都堆在了该堆的地方，比如画面清晰度，真 1080P 输出的 LCD 光源投影仪还能做到这么低的价，可以说十分良心了，简直是千元投影机皇。鸡哥在使用小明 Q1 的过程中啊，还发现它居然自带电池，它可以在不插电的情况下用90分钟，这大大提高了它的便利性啊。而且如果你有65瓦输出的充电宝，你还可以通过 Type-C 接口给它供电，这给外出约会提供了更多的可能性。总而言之，小明 Q1 是台性价比极高的便携投影仪，不俗的亮度、清晰度，完善的系统生态，1000元左右的价格，非常令人眼馋啊！如果你预算不高，又想趁618换一台可以投出120寸大画面的投影仪，小明 Q1 一定是一个值得考虑的优良选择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一定帮助，请不要吝啬手中的硬币。大家的投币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是对鸡哥视频创作的最大鼓励。大家有什么选鸡问题啊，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只要你关注鸡哥，成为鸡友的一份子，鸡哥就会优先回答你的问题啊。看完有好处，选鸡不迷路。这里是用数学模型计算数码产品性价比指数的纸上谈鸡。